喂，好，嗨，我是李丽，就是今天忙着到做一首歌的时间，那，好，可以，好，谢谢。然后对，然后这首歌叫，好，其实我也不知道很会念，它叫什么叫 Crypto Night，好，反正对，英文系。好，对，反正就是。这个为什么他这个？我觉得他这个名字蛮有趣的，他取的就是，然后我看过那个超人好像就是叫做什么克星石嘛，就是唯一一种石头会让超人变弱的东西嘛，然后所以就是说什么，你是我的弱点这样子，我觉得，然后反正就是蛮喜欢，也是蛮喜欢这首歌，然后就作为反正就作为一首歌嘛，送给大家，Crypto Night。Just in a dream.